大家好，我是不是，我是空调小哥。我们今天来看两台新空调啊，这小头像。这两台空调是什么问题呢？据说装上去以后不制冷，而且还是新的，前几天才装的，带大家看一下啊。Go！ 吴师傅正在研究，啥情况？这新空调不制冷啊？怎么可能呢？这不转着的吗？这效啥情况？这水不滴到滑滑的吗？进去看看，走。这个空调是前2天装的，这个工人讲不制冷，我感觉效果非常好啊！哇塞，这效果还不行啊！我的妈，还要多冷啊！这是美博空调，这个效果现在非常好啊！你看它把葡萄摆这里。不好吃，我不喜欢吃葡萄。这一台效果也是非常的好，美博的新的。他今天中午工人可能在这边休息，然后讲不制冷，我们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但是我目测我感觉是他这个电缆线太细了，因为他这个是集装箱，他拉的线非常的长，电压我感觉可能中午不太够。胡师傅这个人比较负责任，他以为在这个巷道里可能是散热不好，胡师傅准备把它稍微搬出来一点。你中午是不是在里边烧饭呢？啊？中午在里边烧饭的吗？我看。那个烧饭，这个应该没烧饭，这个应该好哎。这还好，你看，他现在他是打的是热风，他中午打凉风，我到那个地方它不凉。我们马上用万用表测量一下。你先量量。给你排队，你跟我讲。看一下有多少。180。是证明一切，你讲的这是这老师傅1万计都没有用，才180，低180就下降，没有冷气。中午你不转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顶多只有150。我们经常在工地上，所以我都不用来，我就告诉你，我说你用万用表量一下，或者100%是这个问题。明白了？你要不要打电话给你老板，让他自己来看一下？这个空调现在没什么问题，就是电压不够。它中午有的时候启动，有的时候不启动。就现在它2台都启动的情况下，电压都只有180，电压是非常不稳。现在胡师傅给老师傅解释一下。还干什么一顿的活，给你吃小饭碗，你这个活能干得起来吗？干不起来。现在这一台没有问题，就是电压问题。我们再测量一下隔壁那台。统一路线肯定是一样的。马上胡师傅量一下，对吧？哎呦，这个还高0.1嘛，190，不一样的嘛，差30。我们把2台机器都把它抬到这个边上了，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主要问题？你看现在有效果的时候，出气管子上面都全是水，这样就证明空调效果非常的好，知道吧？主要原因就是于电压不够导致的这个新空调就出现问题，这一点是非常让人头疼的。但是我们经常跑工地，我们经常了解，在视频里边跟老师傅讲过了，讲这个电压不够可能是这个原因造成的。但是老师傅呢，他这个可能比较固执，不会用这个万用表，所以没办法，50多公里跑一趟吧。现在空调效果不错，因为它现在不烧饭。你像它为什么中午的时候不行啊？首先这个电磁炉它就是2000瓦或者是2200瓦，这个用电量非常高，再加上他们中午还要煮饭，冰箱，你像这都是中午必须要用的，而且他们手机到时候中午一休息回来，手机都要充电，所以这个电压180分散到以后，估计只有160了，压缩机就不会启动。空调问题已经解决，就是一个电压问题啊。这个虽然是不常见，但是在工地上比较常见，家里的话也有过出现这种情况。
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